这个呢是我们的那个 DJI 360，现在用一个是悠兰曲的2公尺低的棒棒。那现在这样的拍摄呢，对于我们在这个环境周遭，又沾一点点它的效果。那么出来的效果也不错。手持的这边的力量呢，因为是碳纤维的，效果不会太差，可以说是如鱼得水啊。整个情境使用来讲，简单好学，然后性能强大，价格便宜，是目前360当中最好的。所以劳烦大家不用再挑了，就是它了啊。你要找最好的就是它，它就是最好的。